家人们注意看，这是最近火遍全网的香蕉新做法，相信很多人都没见过。今天就把详细的做法分享给你，建议点赞收藏。地里捡的香蕉去皮，切成厚厚的小段，在香蕉表面撒上少许娃哈哈纯净水，然后放2勺玉米淀粉，用我白嫩的小手从下往上翻拌，让每块香蕉上都均匀地裹上一层淀粉。油温6成热下锅炸，下锅后先不要去动它，让它有个定型的过程，炸至四面金黄酥脆，再给它捞出。锅留底油，倒入这个大厨都在用的糖醋汁，开大火熬至粘稠，最后下入炸好的香蕉，撒上黑黑的白芝麻，快速翻炒均匀即可盛出。这样做的脆皮香蕉，酸酸甜甜，大小朋友都特别喜欢。